生活体验营是带领各位走遍大江南北的旅游节目，在这个炎炎夏日里，要挑战3天2夜的五峰乡之旅，带领大家冲上海拔1080公尺的高山，寻找最惊艳的露营场所。今天的目的地就是传说中的天湖露营区。为了度过酷暑，这次特别选择了海拔超过1000公尺的高地，要带观众彻底远离平地炎热。虽然五峰天湖地区露营区林立，但这次选择的营地几乎是整个区域的制高点，而且占地之广更是超乎预期。现在就跟着雅令和 John 的镜头一起出发体验吧。当我们抵达天湖露营区时，时间已经悄悄过了中午。我们在宽广的营区里选了一块视野最棒的小块绿地，当作今天中午的专属景观餐厅。天湖露营区有 A、B、C、D 区，我们选择在1万区搭营，主要是因为这块腹地最大，视野也最宽广。为了能有更多时间享受大自然，我们已经进化为最轻便、最不费力的露营方式，也就是车泊加上车边帐。2个人默契十足，前后花不到15分钟就轻松完成了。接下来的3天2夜，我们在山顶上的避暑生活，这才要正式开始呢。天湖露营区坐落于新竹五峰乡的天湖部落，这里过去是泰雅族人从深山迁徙安居落户的传统聚落，在高海拔的环境中传承着与大自然共生的山林智慧。发展至今，这片原乡土地凭借着海拔1080公尺的绝佳地理优势，摇身一变成为俯瞰游罗山脉、观赏霸气云海与百万夜景的避暑秘境。来这里露营，真的要选对露营区哦。当初我们开车一路进来时，就发现沿途有好多名称超级像的营区，像是恋恋天湖、爱上天湖等等，真的很容易让人搞错。其实我们这次的目的地正确名称就叫做天湖露营区。在服务内容上，这里回归了最纯粹的露营体验。这是以前陈委员有跟我讲啊。我问说，好多猫。哇，哎，这边有水吗？没有，都没有水。自己煮，水槽的水煮来都可以喝。哦，这样子哦。对。哦，山泉水，这样就自己煮来喝就好了。那网路这边网路呢？密码1、2、3、4、5、6、7、8。哦，好难记哦。你搜得到试一下密码就好了。好。我们利用这段午后的空档时间，打算好好的来逛一逛露营区的各个营地。整个天湖露营区顺着山势层层延伸，大致上分为好几个风格不同的阶梯式区块。由于我们这次是扎营在视野最广的1区，现在我们决定动身前往营本部的另一侧，去逛逛这里的 A、B、C 区。顺着车道漫步过去，一路上可以发现每一层的营地都呈现梯田状分布，草皮都修剪得十分干净整齐。当我们走到这几个区域时，发现它们同样各具特色。营主非常贴心地把各个区块划分开来，有些是适合3、5好友包区的独立小草皮，有些则带着一点隐秘感，被周边的翠绿树林环绕。虽然高度和我们的1区稍微不同，但不仅车辆进出方便，只要一转身，依旧能欣赏到不同角度的高山美景。我们也注意到，这里每一层都各自拥有独立的洗手台与充足的插座设备，规划得相当到位。逛着逛着，我们一不小心走到了别人的民宿区。这栋现代化的度假小屋虽然大门紧闭，似乎今天没有人入住，但依旧可以看出特地设置在这里的观景视野真的也是超级棒的。从这里放眼望去，整片山峦美景尽收眼底，真的让人好羡慕啊！逛完营区一圈，回到我们的营位，这时候正好看到落日的余晖温柔地从我们车旁的车边帐一侧照射过来，那道金黄色的光芒暖洋洋的，仿佛在提醒着我们最美的时刻即将到来。我们放慢了脚步，慢慢走向营区视野最前线的边坡。当我们站定，抬头望去，眼前的这幅画面真的美到让人说不出话来。
那夕阳调配出了最梦幻的色彩，浓郁的橘黄色光芒渐层地晕染在微蓝的天空之中，而旁边一朵朵被镶上金边的白云，就这样优雅地在山峦间铺陈开来。这种大自然亲手挥洒的色彩层次，真的太不可思议，太美了。我们两个就这样完全沉浸在其中，静静地一直站在边坡旁，凝视着这份在都市里根本看不到的难得美景。此时此刻，时间仿佛完全静止，整个山头都留给了这场大地最华丽的谢幕。夕阳沉落，又到了我们期待的晚餐时刻。今晚这片毫无遮蔽、随着夜色渐深的壮丽山景，就是我们最奢华的专属厨房。在漫天晚霞的陪伴下，哑铃用她的巧手熟练地准备好各种新鲜食材，切好配料，正准备通通下锅，大展身手。就在这个时候，哑铃不经意的一转身，惊喜地发现身后的彩霞此时正绽放出最迷幻的紫红色光芒。更让人赞叹的是，随着天色完全暗了下来，顺着山谷往下望去，远方山底下的城市已经悄悄亮起。那星光点点、万家灯火闪烁的迷人夜景，不是别的地方，正是新竹市最璀璨的夜色。一边闻着锅里传来的阵阵香气，一边欣赏着远方新竹市的百万夜景。这样一场高山上的视觉与味觉盛宴，真的让我们彻底陶醉了。这顿精心熬煮的蔬菜炖牛肉，牛肉软嫩入味，汤头鲜甜，在微凉的高山上吃起来真的让人无比满足。晚餐过后，随着夜色加深，一抬头就是满天的繁星点点，那数不尽的星星就像钻石般洒满了整个夜空，美到让人忘我。我们就在这里一边寻找着像大勺子一样的北斗七星，一边俯瞰着新竹市的百万夜景。这座山顶上的星光电影院真的太浪漫了。欣赏完星空教室，我们在营区逛逛，悠闲漫步。第一区的游客在琉璃台清洗碗筷，旁边2只猫咪等待着厨余美食，很有趣的画面。逛着逛着，走到营本部，看到老板在忙着料理植物。他就说：“哎，这是谁的？”邻居问一问啊，就找我，叫我出价，他要卖我。有缘分呐、种掉会。老板做山葵，wasabi。哦，对，阿里山那边种的。我吃饱太闲就跑来种了。有时候真的，不是每个人都会像我这样做。这样。今天看那个就是好像那个 A、B 区那边的有一个一个的，对，所以就在那里。在森林，我等一下弄好，我要像阿里山这样，结果只讲到人家都不愿意种。就剩下我苗买了，就全部都给我，我就只好种了。啊，可是你们这样子通路是怎样？就上网卖而已啊。哦，上网卖哦。或者，你不，你这是最天然的，并不是化学的。对呀，就很好吃啊。我们要买都还不知道怎么买了。哦，你找我啊，我等明天可以。哦。你明天什么时候会离开？你如果天气好，我们是打算住2天了。可以啊。那我明天你要我再拔一些漂亮的给你。哦，那我们就自己回去磨嘛，对不对？对啊，你要磨我这有磨的。他那个是磨。哦，我惊讶。老板花8000多万，整个买下来，整个山头一个一个。这边应该是都是人证明的地方。所以接人头啊，所以对我而言很没保障啊。哦。所以要努力工作赚钱，赶快还掉啊。哦。因为我又不用。赚钱啊！你如果要盈利，我环境我很好，我都可以赚很多啊。但是对环境的污染太严重了，所以我要细水长流啊，慢慢做啊。又是个花好月圆的夜晚，我们要车泊入睡了，晚安。第二天清晨，在微凉薄雾中起床，吃完早餐，在营区逛逛，顺便认识这里的植物。悠闲时间过得很快，又要吃午餐了。哑铃为我们准备了丰盛的红烧鸡腿，配上鲜甜时蔬，在山上有的这样吃，该满足了。看着2位一口接一口，一碗接一碗，啤酒来1罐，这份营养午餐吃得2人开心不已。
饱餐一顿，接下来该是要去逛逛走走，消化一下了。我们顺着山路慢慢往山下走，来到了刚刚路上看到的恋恋天湖露营区。这里的海拔大约在980公尺左右，虽然比我们扎营的地方稍微低了一点，但视野一样非常辽阔。稍微打听了一下，这里的草地营位平日大约700到900元，假日就是1200左右，整体的价格相当亲民。除了草皮很厚实柔软之外，这里还特别规划了沙坑和戏水池，甚至还有几间免装备的露营屋，硬体设施设置得很丰富。虽然和我们住的顶端营地风格不太一样，但这份隐居山林的悠闲氛围同样让人觉得非常放松。更棒的是，这里竟然有一只像是穿着白色袜子的可爱迎宾猫，在门口热情地迎接着我们。它就像个称职的小导游一样，不紧不慢地走在前面，带着我们在营区里到处逛逛。跟着猫咪的脚步，我们不知不觉逛到了露营区的另一个入口。看了一下位置，这应该还是属于同一个营区的范围。就在大门口，我们眼前突然一亮，看到了一整片开得好新鲜、好奔放的绣球花。这真的是我们第一次看到每一个花瓣都长得如此饱满、非常完整的绣球花。每一朵都充满了旺盛的生命力，在山林间静静绽放，那画面真的好美丽，好疗愈。在白袜猫细心的导览下，我们逛完了露营区，谢谢他的带路。我们要回天湖露营区了。刚刚从天湖露营区一路走过来，因为是轻松的下坡，大家都逛得很开心。不过现在要准备回城，面对的可是连续上升的考验陡坡了。但这就是我们生活体验营的精神。每到一个新的地方，我们绝对要到附近好好探险，到处健走，亲自去体验各种新鲜事。因为我们深信，只有跨出脚步，旅程才会有满满的收获，我们的生命点数也才会跟着大大加分。如果大老远来到这么美的高山，却只是在帐篷周围5公尺的范围内活动，那这趟旅行可就太浪费体验大自然的珍贵机会了。所以，不管前面的陡坡有多喘，跟着我们继续走，继续探索就对了。回到天湖露营区，老板儿子喜欢园艺，营区的花草是他在打理，现在在栽种薄荷。老板知道我们也喜欢植物，特别去摘了刺葱送我们。煮茶这个哦，是哦，刺葱，哇，你叶子撕开来，它就很香了，就很香。是，哇，对，这个就可以煮茶。哇，因为我也摘一些了。很多，那个不是，那个是薄荷。这一个薄荷，哎，一个万寿菊啊，就泡茶也很好。对，那个是哇，这个好好闻呢，很舒服，所以你可以像这一颗，你就可以煮一壶茶的香，大概600到800。哎，那我没有煮完的话，我回家把它晒干吗？不用啊，这个你可以剁来做菜，入菜。煎蛋，刺葱煎蛋。泡茶其实泡茶蛮好啊，它会变短绿色。哦，谢谢。谷歌说，刺葱有蔬菜之王的美誉，具备极高营养价值，其富含钙、铁、膳食纤维及维生素 C， 能补血健骨，促进消化。时光飞逝，转眼间又到了傍晚时刻。这是我们来到天湖露营区度过的第2个晚上。其实看气象报告预测，今天下午降雨的几率非常高，而我们也亲眼看着山头的云层变得越来越厚，越来越低。这时候天上的太阳因为被层层厚实的云雾遮盖，散发着微弱的光芒，看起来反而有一种像月亮般的朦胧美感，让人不免有些担心待会儿是不是要下大雨了。不过我们生活体验营所到之处一向都是处处充满好运，果不其然，没过多久奇迹就出现了，天空开始拨云见日，阳光再次穿透云雾洒落下来。看到这突如其来的惊喜，雅令也整个人沉浸在这片失而复得的美好景色中。他悠闲地坐在椅子上，静静地欣赏着眼前这片变幻莫测、让人惊叹的高山风光，享受着最纯粹的露营时光。我们生活体验营的营长跟队员现在头脑动得越来越快，人也真的是越来越会享受，连山顶上的晚餐都越吃越豪华，越吃越讲究了。今晚我们竟然在群山环绕的夜色下，直接在帐篷前吃起烤虾来。你看看，
在炽热的火炉烤盘上，这一只只肥美的大鲜虾，随着温度升高，外壳迅速由灰转红，慢慢变成了极度诱人的焦糖赤红色。接着，那烤虾特有的浓郁甲壳素香气，伴随着滋滋作响的油脂声，瞬间扑鼻而来，在整个寂静的山林夜空里飘散。光是用闻的，就让人垂涎三尺，口水直流。看着两位吃得津津有味，一只接一只，完全停不下来，双手剥虾剥个不停，接着再配上一口冰凉畅快的啤酒，那种在嘴里爆发的鲜甜滋味，简直是人生最大的享受，真的太过瘾了。没想到大饱口福之后，营长居然又端出了精致的巧克力蛋糕，当作完美的压轴甜点。这种海鲜加甜点的顶级海陆享受，看来这两位这趟旅行是真的完全把体重计丢一边，完全不怕胆固醇过高了。反正美食当前，美景在侧，什么热量跟胆固醇的事情，我们就通通留给明天回到家以后再去烦恼。今晚先过瘾再说啦。之前跟天湖露营区的老板聊天的时候，他就特别提到，他们一直默默在园区里富裕萤火虫。为了保护这些脆弱的生态，营区里用的照明特别挑选了类似火把那种低干扰的温暖灯光。关于这一点，我们真的非常赞许老板对自然环境的这份用心。而且算一算时间，现在都已经是6月中旬了，通常萤火虫季都已经进入尾声，在这个时间还能看到萤火虫的身影，真的是非常不简单，也让人深刻体会到老板富裕的成果。没想到这份生态的美好，今晚直接给了我们一个大惊喜。我们现在真的非常讶异，居然有一只萤火虫就这样悄悄地飞进了我们的帐篷里。这只没入凡间的萤火精灵，竟然在夜里主动跑来拜访我们，真的太神奇，太幸运了。这也是我们第一次在帐篷内这么近距离地观察萤火虫。你看，它一闪一闪发光的地方，真的就是它屁股的位置哦。哇，在眼前一亮一灭的，现场看真的好神奇，好疗愈哦。第3天一早，品尝完热腾腾的早餐和香醇咖啡后，我们就要准备告别这片美丽的山林了。回想起昨晚那只萤火虫飞进帐篷的奇妙惊喜，真的让这趟旅程圆满又难忘。天湖露营区，我们下次见喽。在回程的路途中，我们大老远就被车窗外一团火红的景象给深深吸引。那是一棵我们有生以来见过最巨大的凤凰木，因为它开得实在太惊人、太壮观了，我们立刻决定停下车，就在一旁的停车场驻足欣赏这难得的美景。这棵凤凰木正值5到6月的盛开期，整棵树开得铺天盖地，简直像是一抹在蓝天下低空燃烧的遮天红霞，耀眼的让人移不开眼。仔细观察，凤凰花有着5片花瓣，鲜红中夹带着点点黄晕，搭配它细致的绿色羽状复叶，展现出极其张扬且奔放的生命力。直到停下来看花，我们才注意到旁边的招牌，原来这里就是关西著名的朝阴禅寺。虽然我们没有走进寺庙里面，但单单是在停车场欣赏这场突如其来的红色视觉震撼，就已经让这趟生活体验营画下了最惊艳又难忘的句点。既然路过了关西，那绝对不能错过当地的头号招牌，我们一定要来一碗在地最出名的仙草和绵绵冰，用这份清凉甘甜的在地滋味，当作我们这趟生活体验营最完美的结束甜点啦。